洲天王任贤齐开唱，全场通通嗨翻。地点选在1998年自己开第一场演唱会地点，要带歌迷重回时光隧道。我还是在等待，等待我的爱，你快回来。从春天花会开对折到我是一只鱼，任贤齐经典歌曲一首接着一首。快歌慢歌，全场气氛从头热到尾。当然，难得的演唱会，神秘嘉宾也不能少。除了9孔831，还有金曲乐团迷先生一起来助阵演唱会，全场一起唱。陈奕献唱整整3小时，重回22年前出新地开唱，任贤齐要让歌迷们重拾回忆，一整晚大饱耳福。不过同门的师弟黄鸿升小鬼突然过世，任贤齐也在演唱会中途忍不住情绪爆哭，泪流满面到几乎无法言语，最后抬头对着天空喊话：“我会想你的。”怀念掺杂鼻酸的演唱会，也让感触又再深了一层。记者沈贤、崇越 SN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